小野。不知道有没有跟我一样啊？有时候冰箱打开来就只剩下一块豆腐在那里，然后呢就会觉得啊，豆腐什么料理都吃腻了，不知道怎么变化。所以我今天呢就来分享一道，用一些简单的调味就可以炖出一锅很浓郁、很香又有饱足感的酱烧豆腐煲。这道料理啊，可以让下班后的你啊有被疗愈的感觉哦。那开始之前啊，也欢迎大家点击下面的置顶留言，去加入我们的赖团购社群，里面呢都会是我们精心挑选的好物，会有一些蔬食冷冻的食品啊，还有我们平常有在吃的益生菌啊，跟一些眼睛保护的果汁啊等等的，都会在里面分享给你们。所以欢迎点击下面的置顶留言加入哦。那今天要准备的食材有豆腐、冬粉、老姜跟9层塔，那我们就开始喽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先把老姜切成末，然后再来呢，豆腐我们把它切成厚片，冬粉呢，我们先把它泡水，把它泡开泡软，就先放在旁边备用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先来煎我们的豆腐。准备一个锅子，我们就倒入一点油，先把豆腐煎到两面都金黄色。然后豆腐现在煎到金黄之后，我们先把它夹起来。豆腐煎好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来调酱，加入味噌、芝麻酱、酱油、味淋跟一点胡椒粉，然后把它搅拌均匀。这是我的秘密配方，可以让汤汁不开了，可以让汤汁很浓郁的秘密配方。奇怪，主要浓郁是因为味噌吗？跟芝麻酱，然后如果你家里没有芝麻酱，可以用花生酱。啊，我家里没有花生酱呢，就去买一下。去买一下。超香的。其实那个味淋现在叫味懒，了俺懒，但是讲味懒，很少人会知道是什么东西。就直接讲味淋就好了。但是打注音的话，你要打味懒，它才会有正确的那个字。跟上次的豆豉一样。豆豉现在叫豆豉。酱汁调好之后啊，我们就原锅刚刚的那个锅子煎豆腐的锅子，我们再倒入一点油，然后把我们的老姜把它炒到焦焦的。好，现在姜已经有点像金黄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刚刚调好的酱汁倒进去，直接下去啊？直接下去。然后它开始冒大泡泡之后呢，我们就加水。哇，好香哦！水下去之后就开大火给它滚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我们这时候它还没滚之前，我们就可以先把豆腐也放进去，就让它卤，让它更入味。现在这颜色看起来很像鸡酱，客家鸡酱。鸡酱吗？对啊。它现在有点像味噌芝麻汤的味道。味道是，但我说颜色有点像鸡酱。其实你要自己再加其他配料也可以。我今天就是用一个最简配版的食材，因为有时候家里不会有太多的蔬菜啊或者什么，就是一块豆腐、一个冬粉，就可以马上变出这一道。没有冬粉，它也可以变一道菜啊。也可以，就是它配这个汤汁配饭也会很好吃。我想到烩饭。哦，勾个芡。
加一点蔬菜什么的。现在大概滚了3分钟左右啊，我们就可以把冬粉，刚泡好的冬粉，把它放进去吸那个汤汁。水要沥干哦，不然味道会跑掉。现在煮到这个冬粉啊，你夹起来它已经变色了，哦，就表示它已经吸饱了汤汁。然后我们现在呢，最后就加一点9层塔，让它熬出那个味道之后就可以关火，就可以吃。那我们今天呢，为了让它美美的，然后其实用这种砂锅也可以让它的味道更浓郁、更聚集。所以大家如果家里有的话，就可以直接豆腐煎完之后，其他煎老姜炒老姜的时候就在这边作业。那我们今天就是为了让大家看一锅到底，所以就是用直接一锅到底给大家看。但我现在为了摆盘，所以我还是把它装回来。好，我们现在最后呢，就把9层塔放进去。哦，我刚刚没有很懂你的意思，所以就是说，如果今天没有要换砂锅的话，直接9层塔丢进去，把9层塔的香气煮出来之后，就可以吃了。对。现在只是为了盛盘漂亮。漂亮。真是不好意思呀。哦，这样真的很有食欲耶。对啊。再放点辣椒片。如果是我，会再准备碗白饭。饿了。然后我们起锅前呢，再淋1匙香油，就完成了。最后一个步骤，淋上香油会让它整体的香气更明显。就是你在吃的时候会香气会更好。OK， 完成。开动！其实现在是晚上11点半。也太香了。我真的有感觉到被疗愈的感觉，真的很有疗愈的感觉，因为它整体准备的时间不长，对，很快，很快，速度很快，你只要料备好之后，马上就可以出锅了。最久的时间基本上就是煎豆腐的时候，但其实煎豆腐也很快。味噌跟芝麻酱完全融合在一起耶，你完全觉得非常的和谐。这就是平常煮菜的时候，你善加利用这些调味料，觉得它们其实搭在一起是很搭的，而且还可以让整个味道层次丰富。我那冬粉好好吃哦，可惜没冬粉了。大家赶快试试看，又快速又简单又好吃的美味料理，还有满满的蛋白质哦。那豆腐太厉害了吧，豆腐好香哦，太好吃了，豆腐好香。好，那想要看到更多好吃的素食料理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